广西人民的无私奉献为抗战胜利做出了重要贡献。平均每4个广西人就有1个投身抗日战场。那你对广西了解吗？对广西100%了解。华南第一高峰，桂林象鼻山，我去过。我柳南桂林华看前置啊，顶得动，葛刘华。要不要参与一下活动，送小礼品？送的啊，就是广西的这些吃的。广西开导都开来了。有没有吃过这么多粉？桂林糕吃过，桂林米粉吃过，牛腊八吃过，然后还有一种牛腩绝对吃过，酿苦瓜绝对吃过，因为我老家在贵港，我贵港的，識講的講得少，識講的。你们能杭州魚心我係食過嘅，哦杭州。哇塞，你这会多少种语言呀？廣西真龍，我給一個貴。我不抽煙的，我讓給別人。我有，終於見到廣西龍啦！廣西真龍夜呀，而且還是南龍哦，就是被譽為我們祖國的南大門，叫什麼關？不是山關，應該是南關。看呢，廣西緊鄰的一個接壤的國家是什麼？越南。對，那個關叫什麼關？那個我都沒去過防城港，我也不知道。我不是防城的。平祥那個。哎，是。哦，對，平祥啊。是的。我去，我這猜出來平祥。叫什麼南關？南翔關。對，我這個鎮南關。鎮南關。對，現在叫友誼關。有個叫鎮南關大捷。廣西的唐都是哪一個城市？貴港這麼多。但是它不是唐都。這有一個省，百色。百色不多。崇左。對，崇左。中國最年輕的火山島在哪裡？廣西有一個省，好像是不是百色。已經給你提成一個島了，你。涠洲島。對，涠洲島。華南第一高峰。華南第一高峰是吧？是在合肥那邊，在成都那邊。不是，在桂林。桂林象鼻山。象鼻山有多高？秀峰山。猫耳山。猫耳山。那廣西有多少個少數民族呢？這個。哎，侗族、壯族、傣族、苗族，還有一個是傣族。傣族是雲南的，河池都有2、3個少數民族。羅城是什麼族？河池羅。傩僂族。對，還江是什麼族？毛南族。防城港是什麼族？布依族。布依族，貴州這邊叫布依族。對，布依族，廣西是叫壯族的。防城港的萬尾金拍。改名字叫銀拍。銀拍啊，銀族。銀族。金族，還有水族、彝族、各老族，總共是11個少數民族，再加一個漢族啊，總共是12大民族。但漢族在農林它是少數民族了。世界瑤族第一鄉是哪個地方？那應該在來賓那邊，柳州。你有聽說過金秀？金秀縣，我聽說過，但我沒去過。沒去過啊？10種米粉嗎？燒鴨粉、撈肉粉、螺螄粉、桂林米粉、牛腩粉、永安綠粉、波斯菊粉。泉州的什麼粉？泉州紅油米粉。海邊也有粉。海鮮粉、馬肉粉、生料粉。廣西的粉將近80種。2個火雞。在火雞也是我們自己定製的。泡茶喝啊！泡茶啦！永福的。這個可以生吃哦。也可以，所以嘴巴裡面含。廣西反了嗎？壯錦啊，有一個小裡邊卡片，你念一下來。廣西壯族自治區位於中國南部，是一個風景秀麗、自然資源豐富的多民族聚居區。全區共有14個地級市，以其獨特的喀斯特地貌聞名。山水相映城區，還擁有漫長的海岸線，更是水果的天堂，享有水果自由的美譽。同時，廣西還擁有眾多的長壽之鄉。抗日戰爭期間，廣西出兵數約為100萬，按人口比例計算，廣西的出兵率是全國最高的，平均每4個廣西人就有1個投身抗日戰場。此外，廣西在抗戰期間還積極動員人力物力支持抗戰，徵寡士兵及勞工450萬，佔全省人口約40%。廣西人民的無私奉獻為抗戰勝利做出了重要貢獻。而在新中國成立後，別的地方在飛速發展的很長一段時間裡，廣西仍肩負着保衛邊境安全的重任。邊境戰爭持續多年，直到20世紀80年代末才逐漸平息。儘管廣西在經濟發展上相對滯後，但其獨特的自然風光、
丰富的民族文化以及坚韧不屈的精神，使其在中国的历史与文化中占据着重要地位。如今，广西正以其独特的魅力吸引着越来越多的游客和投资者，展现出蓬勃发展的发展潜力。好，优秀优秀。感谢，顺利啊！我知道你们那个来到这边了，昨天没空过来，谢谢，买过来给你们吃了。来宾的老乡，谢谢。今天来的都是广西的。不是，我是真龙。豆鱼仔也可以拿，拿过了。还有月饼，我们5轩的月饼，不是我没有吃过。吃过了，我以前也上5轩过。你们家是不是在5轩3里那边？吃火鸡。我不是过来拿礼品的，我知道，但是我想送给你，我再给你拿一包牛肉条。但是很好吃的，你给太多了，不高，那就慢慢品尝。你这不经常回家的。今天我过来的时候，过来上班的时候，看见你车停在这里了。啊，你就是在附近工作啊？啊，我就里面商场里面的。来。这是我们家的特产。我们这是广西南宁我们宾阳的。哦，宾阳的。5号龙的时候好像你们也去吧？去年我没有去，前年去了。宾阳酸很好吃。是吧？我一听口音都是今广西的。天我过来，看见你的车，我还有点不相信。还有一个柳州的。刚好来